家我们要自己救。我也跟各位来说，我们的孩子们，我们可爱的孩子们，他们是我们寄托我们的期望的这个孩子们，我们的孩子，我们也大家来一起来救。谢谢。即使为了一个不可救药的世界，也要像葵花一样轻声烧火。当我们年轻，那时世界包围了我们，枪声如雨，我们不打算逃走。今天我们能见到的世界仍然是废墟，只不过更为精致。列车仍然开往一个没有光的所在，因为同学少年大多已成叛徒。颇有文字呐喊的现代，诗人将灵魂一片一片地摊开，没有光的所在，诗人就将自己燃烧成火把。在火光中，杜甫、黄国俊、切格瓦拉朝我们走来，召唤过往，召唤理想，这火光如命。谢谢。